大家好，我是云飞。前段时间米家终于是出了一个墙上的中控米家智能面板，我也是搞了一个，然后用了差不多3个月了，给大家来一期分享。工作室是以前的老房子，所以开关其实是不满足米家智能面板所要求的灵活性。我想可能有部分想装的用户也和我一样的，这类用户可以装吗？要怎么装？那么点下收藏，我们先来开箱，后面听我娓娓道来。我们一起来开箱一下小米的智能家庭面板。我找个机会给它装了，因为它是需要灵活线的嘛，所以好像并不能直接装，我需要重新叫人装一下这个零线还是火线来着，看一下它的本体。那300多块钱，它是附赠2个螺丝，然后它是这样的，3个按键侧面，它是有 N、L、L1、L2、L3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玉米制作的啊。这边应该是扬声器啊，底部这个面板应该是可以拆开来的，试一下。好，哇，它的面板好简单，6根触点，这里触点，小米的东西就是这种内部外部都非常简洁的这种感觉啊。然后这边线接好了之后，应该就是这样固定在墙上，然后直接这样一扣就行了。因为是老线路没有火线，所以我们的方案是从灯泡处切一根火线来到开关处。这个过程时间不长，但个人觉得是挺麻烦的，需要改线路。不是刚需，我个人觉得没有太大必要来搞这一出。我这是因为灯泡离开关的距离不算太远，所以整起来也没有太麻烦。不过你看它现在的一个状态，依然是没有完全处理好，所以还是建议有灵火线的朋友来搞这个。来到它的主界面，我感觉它和普通的开关最大的不同就是它有一块屏幕，人家一来家里就可以发现，哎，你家是不是智能的？自此这300块钱花的就值了啊！其他的功能都是附赠的。我这款是白色的，下面有3个按键，每个按键上面都是可以自己自定义灯的名称，或者你设置好对应的自动化名称都可以。左滑是它的基础功能，自动亮度、声音大小、夜间模式、麦克风的开关设置、夜间模式、麦克风开关设置，软件更新、重启、恢复出厂设置。授权管理、录音权限。左侧的功能是可以自己在 APP 里面设置，我目前是把客厅外面的开关给加进去了，然后添加了一些自动化开关指令。目前来说，只能添加支持快捷控制的设备。简单点说就是开关，像台灯这种支持色温、亮度变化的是不可以直接添加的。你看我这屏幕这边，我是添加了侧关、主关啊，还有这些挂灯、空调这些东西。但是在这边的话，它是只能显示侧关、主关的一个开关。然后我们在这边添加的时候，它也会显示仅可添加支持快捷设备控制的智能面板使用，就是它是只能有这个什么开关的才能用啊。就是它面板上面的所有功能了。它有3个开关，就作为物理开关来说，它可以控制3个灯。不过工作室的客厅就2灯，所以我们是直接把所有的开关都转成了无线开关，和客厅的灯分开。我设置了单击左键是在开灯状态下是关闭客厅的灯，反之在关灯的情况下就是开启客厅的灯。这样我就可以有多余的2个按键，可以设置一些比较有意思的智能化。比如说客厅目前最大的用处就是用来拍摄，那么我就连接了2个小米蓝牙无线插座，分别控制主灯和侧灯。来看看这3个按键现在的一个效果。现在我来为大家分别演示这3个按键的一个作用啊。第一个我是设置了控制这上面这2盏普通的这个 LED 灯，点一下，这2个就全部开启了，再次点一下，它们就关闭了。然后剩下的2个我是控制这边的这个摄影灯，你看。中间的键我是设置的开启，好，2个主灯，1个侧灯都已经开了，然后边上这一个是关闭，就简单的这样设置了一下这个自动化我是为了比较容易区分，所以我就设置了这么一个是客厅灯，一个是拍摄模式，一个是关闭拍摄，这样一个区别。目前来说，按键部分就到这了。当然，它也是一个小爱，除了不能播放歌曲之外，基本上一个小爱音箱所有的功能它都具备。我来给大家简单演示一下。关闭客厅的灯。好的，帮你操作了。我在。
打开客厅的灯。开了，我在。明天天气怎么样？常州中冷，明天小雨，记得带伞。3度到9度，东北风4级，空气质量优。在。1个小时后提醒我。好的，已帮你定好1个小时后的闹钟。除此之外，它是一个蓝牙 Mesh 中枢，它可以连接其他支持蓝牙 Mesh 的设备。当然，这个屏幕也是有多个主题是可以切换的。我也来给大家看看，它有4个类别的主题。第一个类别是数时钟，它有6个主题，这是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3个、第4个、第5个、第6个。然后是室内环境，但是因为我这个室内我工作室并没有这个设备啊，所以它就不会显示。第3个是天气。它会根据当天的天气来显示，这样一个桌面。然后第4个类别是指钟，是这样一个形式。这就是它的4大种类的主题啊，一共其实可以选择9个。在米家 APP 的设置界面，还可以设置语音、设置睡眠模式、设置声音、设置定时等等，功能相对来说肯定是非常丰富的。我这里演示的只是它的一种小小的联动形态，而且还不完美。现在这样比较完整的看下来，你觉得它的功能如何呢？你会买它带回家不？它在工作室3个月，讲真的，存在感没有大家想的那么高。最频繁的使用方式还是3个物理按键，其次是语音控制，给我们带来最大的便利就是可以远程关灯。它的系统很流畅，界面的开关我们也可以添加很多，但作为一个上墙的智能面板，剥除它智能开关的外壳，给我最大的好处就是告诉大家，你看我这个工作室是全智能的啊，我可以在这里控制我的这个摄影灯。炫耀的意味会大于它实际的功能，但讲真的，这个价格，这个功能加起来，我觉得还是挺有产品力的。毕竟就这么一堆功能加起来，收我300块钱还可以，况且还有一个智能面板，算得上是一个小中枢了。如果你问我是否推荐大家购买，那么我觉得，如果你和我一样是全屋米家的话，且有灵火线的话，必买，但买1个就好了。没有灵火或者没有特别多的智能设备的话，暂时没有太大的必要。希望我的这期视频可以帮助大家了解这款米家智能家庭面板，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记得多多支持。如果有什么想要我测的产品，也欢迎留言。我是云飞，最后的最后，记得点赞收藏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